望县，得儿我幸第12集，几位长辈也从刚开始的震惊中回过神来，自家孩子怎么能不了解？如果忘机那孩子不做点什么，他们还真以为他不是蓝忘机了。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蓝忘机又一声吼叫，魏无羡连蓝湛都不叫了，用力揪着他胸前的衣服。他该怎么对蓝忘机说？他心疼他，他不想让他这样。我不想让你生生世世都离不开我，现在甚至连灵魂都刻在我的骨血上。他想，他非常想，可他更害怕，要是那一世违背盟约，而蓝忘机承受着更加可怕的献祭。我愿意。蓝忘机轻柔地抓住魏无羡的手，一道紫色的闪电打进蓝忘机的身体，印在他的灵魂深处。雷电消失，晴空万里。云深不知处的弟子才从震惊中回过神来，脑海中回荡着蓝忘机的启示之言，他们的寒光君果然最是厉害，也最是勇敢，让人敬佩又害怕。这是他爱人的决心和表现，是豁出命与灵魂的相濡以沫和承诺。直到多年以后，那些启示之言还会被姑苏弟子拿来作为与爱人相爱相守的信仰。魏无羡是感动又不感动，他真是被蓝忘机降服了，服了个彻彻底底。他只是想入姑苏蓝氏的族谱，怎么就这么难？既然蓝忘机为了魏无羡做什么都愿意，那他魏无羡也理应如此。他起身拉着蓝忘机来到祠堂外面的院落中间，抬头看着天空，犀利又灼热的目光让玄正世界的天道躲都躲不及。蓝忘机不知道魏无羡要干嘛，几位长辈也跟着走了出来，站在祠堂门口，也不敢打扰。蓝二哥哥，等会儿我们入好族谱以后，我给你说说我们以前的故事好不好？魏无羡笑着看向身旁的人，放开牵着的手，也没等蓝忘机回答，就蹲在地上，用手指画起了一个古老的阵法。魏婴，蓝忘机看着魏无羡脚下的阵法，皱着眉头，虽然看不懂，但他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他想走过去，才发现自己根本动不了，就连身后的几人也是，就像被冰身了一样，他们知道是魏无羡干的。这下，只要魏无羡想做什么，谁也阻止不了。蓝湛，我也会起誓，我起的誓可比你的好听多了。魏无羡还是一副笑嘻嘻的样子。魏婴，出来！蓝忘机心慌的不行。无羡，不可胡来！蓝启仁也是急忙叫道：你俩小子当这天道起誓是闹着玩呢？三叔公也忍不住开口了。几人动也动不了，看样子开口也阻止不了，真是心急如焚。就魏无羡的身份，怎可随随便便起誓？而魏无羡可不管这些，他手中快速地接了一个印，红色光芒覆盖在脚下的阵法之上。天道在上，魏无羡愿以9天神君之名起誓，以敬世青莲之身为祭，请天地认证，生生世世许一爱人蓝忘机，尊敬他，忠于他，爱他，疼他，护他。成神也好，堕魔也罢，对他无条件投降。魏婴，蓝忘机再也忍不住了，他从未如此失控过，一直以来心里的那份不确定和不安烟消云散。他想冲破魏无羡下的束缚，却始终没有办法。神和人的差距如此之大，一个小小的灵力都破解不了。红色的闪电，红色的雷劫，就在这小小的祠堂集里都被魏无羡放下了结界。结界外面依然如初，结界内雷劫恐怖如斯。9天神君天道立誓，竟然会引来雷劫，让他们仿佛又回到1个月之前乱葬岗的那场雷神劫。时过境迁，现在意义早已不同往日。红色的雷劫声势浩大，来得恐怖，却在碰到魏无羡的时候又温柔无比。孩子，想好了吗？一道浑厚的声音传进魏无羡的耳朵里。玄正世界的人
突然之间感觉无比压抑，仙门释迦修为更是被压制得狠狠的，灵力使不出来。上界的天道岂是这小小的玄正世界可以比拟的？半个雷劫分身，差点让这个小小的世界面临崩溃。那种恐怖又不安的感觉也只是一瞬，可那一瞬也足以让整个玄正世界的平民和修仙世家们胆战心惊。蓝忘机几人根本听不到是谁跟魏无羡说话，但是看魏无羡放松的表情，心里稍微放松了一点。想好了，早在万年之前就已经想好了。魏无羡微笑地看着面前虚空之人，白发白衣，是一位中年男人，虽只是虚影，可浑身上下的混沌之气让人不敢靠近。天道无情亦有情，魏无羡就是他的孩子，从小小的幼苗到苍天的尽是青莲，他就像一位父亲一样，从未缺席过魏无羡的每一次成长。父神，羡会永远守护你，也会永远守护蓝二哥哥。魏无羡眼眶有些许湿润，这不是父亲，却甚是父亲之人，让他由衷的敬佩和爱护。天道的虚影幻化成一只大手，慈爱又不舍地抚摸着魏无羡的头顶。每一次的鼓励，他都会收到这么一个动作，这举动来自传说中那无情无义的天道。红色的雷劫温柔地打在魏无羡的体内，至此九天神君的天道力士得以天地为证。所有的一切消失以后，感觉到可以活动的蓝忘机一个箭步冲上去，将魏无羡紧紧地抱进怀里。一滴滚烫的泪水流进魏无羡的脖颈之间，本应该高兴的事儿，可蓝忘机就是控制不住自己那不听话的眼睛。蓝二哥哥，乖，不哭。魏无羡抚摸着蓝忘机的后脑勺，学着在上界蓝忘机哄他时的语气哄着现在的蓝忘机。蓝启仁急忙拿出族谱，在蓝忘机那一页的道侣旁边写上魏无羡的名字，几人识趣地消失在两人的视野。而蓝忘机，他没掉眼泪了，他又在实行了魏无羡怎么来就怎么把他送回去的举动。回净室的路上，蓝忘机看什么都是顺眼的，闻什么都是香的。这族谱也入了，人也亲了，睡。同床共枕，姑且也算是睡了。蓝忘机想着，这下总该是轮到成亲仪式了吧。他想娶魏无羡的心从一开始确定自己心意以后就没有消散过，反而是随着时间的演变越来越愈烈。或者他不是想娶，因为魏无羡并非女子，他只是想和她在一起，永永远远。他想要把天下最好的东西都送给她，他还想要天下的所有人都知道魏无羡是他的，只属于他一人。而成亲仪式就是最好的告知，最好的展示，也是最为合适的占有。所谓明媒正娶，他要别人有的魏无羡也有，别人没有的魏无羡更要拥有。从始至终，蓝忘机的爱都很拿得出手。蓝忘机这一日从蓝启仁的住所回来之后，就将自己的想法说给魏无羡听。魏无羡恍惚了一阵，成亲？你还真别说，万年之前在上界，俩人的成亲仪式那可是轰动整个四海八荒的存在。有天地为证，祥云铺路，青鸟环绕，天道祝福，可谓是祈满福天，神神称谓。以至于后来上界的许多仙子劫道都被拿出来做了好大一番比较，可又有几个神仙能赶得上蓝忘机的财大气粗？仙灵仙境，神草神药，灵兽神兽更是一大堆，更何况他蓝忘机可是以整个魔界为聘，而现在的八重天就是以前的魔界，也是堪称上界唯一一处最为特别的存在。谁能想到魔界和神界居然是以这样的方式相处？蓝忘机看着魏无羡的恍惚，突然有些害怕，魏婴是不是不喜欢？魏婴是不是过于仓促了些？蓝忘机小心翼翼地问道。
听着蓝忘机的声音，魏无羡才回过神来。不仓促，不仓促，这月初8正好，我还嫌时间太长了。魏无羡笑嘻嘻的直接跨坐在蓝忘机怀里，这一举动直接让蓝忘机耳朵都红透了，又担心魏无羡不小心掉下去，忍着羞意抱住他柔软的腰。魏婴，蓝忘机低沉的声音响起，让魏无羡全身都酥了起来，这声音该死的好听，还迷人。魏无羡真的是永远都会沉醉在蓝忘机的声音里，还有他那一张完美无缺的俊美脸庞之上。魏婴这个名字从他的口中说出来，比这世界任何人叫的都要好听。蓝二哥哥，魏无羡被那一声魏婴迷的是找不着北，蓝忘机何尝不是一声甜腻腻的蓝二哥哥，他都愿意把命给他。俩人自那日回来之后就各睡各的，刚开始魏无羡死活不干，可架不住蓝忘机的坚持，最后以每晚一个晚安吻结束。蓝忘机可不敢和魏无羡一起睡，到时候要是自己把持不住，要了魏无羡，那该如何是好？他想把所有的美好，也想把第一次都留在他们的新婚之夜，所以忍一忍总会过去的，虽然很想很想。魏无羡也清楚蓝忘机的小心思，所以最后也随他去了。他还记得万年之前他们大婚前后的情景，蓝忘机也会像现在一样，独自忍受着不能见面的痛苦，回到魔界，期待着他们的大婚。而最后换来的结果就是3日下不了床的痛苦和天天的无理要求。魏无羡是等也等不及的，直接亲上了那红润又薄凉的嘴唇，点火点的真是及时。蓝忘机此时也顾不上什么雅正了，直接把人抱得更紧，想要加深这来之不易的亲吻，可还是被一声咳嗽声给打断了，好看的眉头紧紧地皱在一起，显得很不高兴。可嗨嗨声音是从门外转进来的，不高兴是从门内照出去的。蓝曦臣感受着蓝忘机极度的不喜之色，懊恼不已，早知道就晚些过来的，或者是直接找个弟子传达，现在也不用承受着2道幽怨的眼神。兄长过来是想给你们说，可以去试试你们的婚服是否合身，还有几天时间，可以改改。蓝曦臣是尴尬的手脚无处安放，说完赶紧走人。魏无羡惊讶地看着蓝忘机，什么时候定制的婚服，他怎么不知道？欢迎订阅点赞哦。